这个单元我们来玩 Scratch 的音乐和音效，利用 Scratch 的发音功能，在萤幕上先画好键盘，再利用电脑前面的真实键盘来弹奏。我们来看这个程式怎么做。开一个新档，先把猫咪的造型删掉一个，请选择向量图模式，画一个中空的长方形当做我们的键盘，再把猫咪的造型给删掉，检查一下中心点。好，把这个键盘拖到适当的地方，假设拖在这里，检查一下它的坐标，它是-156、-50，我们尽量给它取成整数，-50，它 x 坐标取-150。我们再来排下一个，先暂时复制一个。假设第二个琴键要放到这边来，那这个琴键的坐标，我们像-110到-150这个距离太远了，我们改成-120，y 坐标也要是一致-50。我们来看看这样子它会到哪？这样就差不多。放大来看，没错，它是对齐的。好，那我们确定就是键盘跟键盘之间的坐标距离是差30。当绿旗点下，我们从第一个角色来写，当绿旗点下就定位到这里。那角色2也是绿旗点下就定位到-120。角色1，我让它发哆的音，当角色被点击的时候，在音效这里，把它演奏一个音阶。C60就是中音的哆。那么角色2就让它角色被点击的时候，它发出 re 的音。re 的音我用选的哆 re 旁边这个，在这个白键62的位置点下去，它就会发出 re 的音。这样我们把哆来咪发嗦拉西哆，我们先做8个，来复制。复制完角色3，它的定位点把角色2再加上30，变成-90。先让它对齐。那它要发的音就要改成咪。好，再复制到角色4， x 坐标再加30，要发出下一个音。好，复制角色5，坐标再加30，发出下一个音。再复制一次。先让它们都对齐吧。要发出下一个音。要变成正30。复制最后一个，发出一个高阶的哆。好，这个白键已经做好了。那为了美观，我们中间给它加上一些黑色的键。我把角色1先复制，我是角色9要改，角色9改成黑色，那不要这么长，还好是向量图，比较容易直接给它缩短。然后大约把它放到这里这个位置来。缩成这样之后，这个位置我们还是要检查一下它的程式码。它的 x 坐标已经要变成-150跟-120的中间，那是-135才对。像这个还不是很精确。-130。那 y 坐标呢？-50看可不可以？因为我刚才是直接缩短，所以中心点位置没改变。放大看看。应该是-150跟-120中间是-135才对。我们来重新检查这个 x 坐标。-135。好，它的 x 坐标要-135，执行一下，这样就对齐了。好，那现在把角色9把它复制，
大约要拖到这里。这个坐标黑键的 x 坐标差也是差30，所以把原来的 x 坐标就把它再增加30就好了，变成-105。好，那其实这个是不要发音的，所以这应该把它的声音部分给删掉。再把角色10再把它复制。这一次我要放到这个位置，要跳一个。跳一个的话，这个坐标差就差60了，所以把角色11的 x 坐标加60变-45。我们检查一下，哎，没错。好，再来2个，复制角色12的 x 坐标再加上30-15，这样就可以很精准的放到我想要的位置去。最后一个角色把它再加15变正的15。好，那我们来用键盘按按看。那刚才我是让它发这个音是按什么键呢？是说我用滑鼠去点击这一个，比如说滑鼠点这个，我看我的白键哈，角色被点击时它就要发出哆的音。现在有一个问题，为什么点了没有发音呢？因为我这个键是空心的，那我要点到边线上才有声音，这样就不好了。所以我应该把我所有角色都给它涂上有实际颜色的。好，现在把角色1，我们把它中间给它涂成白色，选择这个，哎，这样就是白色。角色2也是要白色。这样的话，你不管是按到白色部分还是按到黑色部分，它都可以发出声音。好，我们来试试看。用滑鼠弹，可是真正弹钢琴不是用滑鼠，是用键盘。所以程式这边是角色被点击之外，我们也可以来考虑它用什么键盘。你可以用键盘上的 A、S、D、F、G、H、J， 可以用这7、8个键，因为它连成一排。那我们暂时用数字键就好了。按数字键1的时候，或是用滑鼠点，这2个都可以。同样角色2，我也是当按下数字键2，它就发出 re 的音。好，角色3，好，请同学把8个音符都把它做完。好，这是最后一个高音的哆，我给它设在数字键8上面。那至于黑色这几个键，如果你要发音的话，那是升 key。譬如说这个，如果你让它发音的话，它要发哪一个音呢？它在哆、瑞之间，这个是哆，这个是瑞。如果你把滑鼠放在黑色部分，那这个是升半 key。你要让它发这个61的音，也可以。那你就把它增加上去。同学自己考虑看看，看要不要把黑色的5个 key 把它给加上去。这样子你整个都加完之后，你就可以直接用键盘弹。好，请同学做这个练习。